看到很多大型的机具，然后采收回来的整理啊。我们就听那个建伟跟高班长，谢谢我们各位关心我们大豆产业发展的好朋友。那我们看完生产之后，其实下一个阶段非常重要的、最重要的一个区块，就是在于货端的干燥、调制，还有储运的部分。好，因为大豆这个东西，它虽然说跟一般的生鲜不一样，所谓很立即性要使用的一些问题，但是还是需要冰存的。好，那如果一个好的一个储运的设备其实可以让大豆有一个很好保存的一个条件。最关键的是在采收的时候，如果在电灯下面的他不小心踩到了，那怎么办？那个湿度，豆子的湿度大概应该30%以上。像我们知道，我们就回来就一定要马上处理。它隔天早上它就发酵，如果没有注意就马上出去，再进就不行了。所以我们再回来的时候，我们坚持就是我们一定要每一袋都是开封包装。然后我们载的人、载豆的人要负责说，这一袋豆子里面有没有坏掉的，有没有加渣率比较高，还是有一些其他的异物的，你要跟我讲，这样才能保持我们豆子的新鲜度啦。然后他跟我说，为什么黄豆喝到现在它打豆浆会有一个口感很奇怪、不顺的口感？然后他从厨房拿过来的时候，我还没有看到很近哦，我看到那颜色的时候，我说你没有冰就坏掉了。所以在台湾黄豆大概我们看放在室温大概1个月它就坏掉了。对啊，但是因为外表有时候分不太出来，为什么有些人会用糖去掩饰它？因为它就是口感不对了。新鲜的豆子你再怎么煮，它就是甜。所以我们说为什么一定要冰？因为台湾的环境真的没有办法。这一场就是一个食农教育，他们在讲说我以前有做畜牧业，然后他们从农田到我们现在这一站是在讲它的这个采收后的后处理。可以啊，可以继续验一下。这个就是我们冷冻库的几倍大？100倍大。这个什么100平？采收完之后要冷藏，进来选择完之后装袋到冷藏，然后冷藏之后到制作完毕以后，这是国产豆整体为什么会价格那么高？因为冷链。对，因为冷链。我妈妈一直在骂，她一直在骂我说你这样撑不撑得住？我说我目前应该还撑得住啦，撑不住再跟你讲。